全程录影哦。哈，你不让我先练习一下哦。啊，那米亚都抖起来嘞，都没录到，你就录啦，他可以剪。我没有，对我就一直在持续了。哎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啦，我要先刮眉粉。没有啊，刚才就有了。要刮要刮。是先刮一些下去，然后才打火。对对对对。可是我忘记怎么刮。没有，这样刮就可以了。哦，对对对对。哦，好像快成功了。你要不要直接在那个木屑上？其实好像有机会可以烧哦。哦，那我试试看。嗯，你试试看。我觉得不可能啊，因为要很细。好，那你刮刮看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它的那个你刮要靠近一点，然后贴着。对，不要那么快。哇，好像刮不出什么眉粉。你刮前端呐、你刮前端。你没下得去哦。没。对，因为中间太细了，你刮前端。哦，有。也可以耶！快，你开始要堆木材了耶！哇，有哈有。我好再亏心一些，哎，好像要再继续刮，可能需要木材哦。Stand by。这么厉害。给贵。哦，好痛，背着很痛。那你直接打火好了。好像可以直接打。可是它是因为刚刚燃烧到下面的煤啊，所以它才起火。然后我刚刚可能盖太快了。小慧，你要不要把木材拿过来啊？哇！哇！感觉他很累。不会啊，它慢慢烧。要遮一下。你把手把它扎着嘞。不是你提一下木材嘛？木材。较细条的。你就打火就好，它烧得起来哎。是吗？我想要。真的啦。没有，它会沾一些。因为它刚刚其实更好是直接在木头上面烧起来的。因为它不能用打火机。哎，可以啊。只是他纯粹想要玩这个。哦呦！啊，手小心哎。好。这么厉害！有了！哇！燃烧！然后把那个旁边堆高，把旁边堆高。先堆木材。对，旁边堆高遮起来，不然它等下洗掉了。那个太大了，先架两边，安内。对，旁边遮一下风。可以。哇，第一次打，马上成功。耶！旁边见证人。见证人。这么容易吗？对啊，他只要围好就好。我觉得伤大机耶，我嘛刚刚想不大机。我是这个该，我甲这么，不用，我甲这么等。哎，小心连你手。应该是不行哦。我提斧头。这样有在烧了，有。好像可以耶。可以，它蛮好烧的。哇！耶！先啊，先等一下，我有夹子啊。你不做斧头？对啊，你要砍吗？来，我去拿。好。所以这个会烧很久。我不知道，我没烧过木头。有的要看它的要看它缝隙，有些木头很实就会比较久啊。如果它是比较空，就会有很多烟跟比较快。听说一箱是2到3小时。可是我觉得要看材。